1979年，山西太原郊区晋源镇王郭村在当地政策支持下获得巨大发展，很多村民走上了小康之路。其中当地的一位村民为自己的儿子盖房娶媳妇儿，就在工人挖土的过程中，他们无意中挖出一座墓葬，这座墓葬表面存在众多盗洞，工人们通知主人后紧急联系山西省文物局。考古专家听闻工人八字解读人生，风水改变命运。大家好，居士从业风水26年，很多人通过我的调节都获得了巨大成功。针对八字测算、风水布局、命理分析、事业财运、手相面相、感情婚姻有独到专研见解。如果你的财运不佳、情感不顺、诸事烦心，原主可添加本居士微信266-821-35，一一帮你调节化解。记住微信266-821-35。高超过60米，墓道长达21多米，呈现出斜坡形状，向下倾斜。专家在整理墓葬的过程中发现一块神秘的墓志铭，经过解读，他们判定墓主人为北齐时期青州东安郡王楼瑞和他的妻子东安郡君阳氏。尽管墓葬被盗墓贼严重破坏，考古专家在整理的时候无意中启动墓中机关，他们再次发现大量的罕见文物，包括陶俑、陶器、瓷器等800多件，其中最珍贵的国宝级文物便是主墓室中的超级壁画，壁画面积一度达到惊人的200平米。考古专家利用先进技术成功对壁画进行保护，如今他们被后来的国家文物局评定为国家重宝，永久禁止出境展览。